GSL 的转播在哪里？明天会有，明天五点半在 africa.com.tw/36857373。我这个把网公 GSL 网址背起来，我也是神人一个。好，来调一下我的 OBS 画面。欸，不是，他完全卡住欸，一定是因为还没换980 Ti 的关系。哦，好像有咯。哇，这个动画好久哦。你也在开了是不是？对啊，我以为你已经开始了。全境封锁，嘿，有了哈，有了，我把它移到最下面。English， 不要开玩笑，我怎么可能用 English？ 哎，他不能用英文呢。好多钱哦，这是哪一国的金币啊？Even though this Black Friday, you can sleep in. All over the region, retailers are calling this their super 149,000 stores offering sales in the. 哎，小白，还是我新手任务破完以后 call 你？可以啊，可以啊。好啊，那你摸一下，我也摸一下。我摸一下，熟悉一下先。Okay, see you. The flu season is off. Earliest appears to be the previously unknown variant of the flu. 你们上午看画面吗？应该有吧。Back on the breaking news, leading with unconfirmed reports of a smallpox outbreak. 哎，因为 National Guard units converging on a hospital in central Manhattan. Smallpox is a very real danger. More deaths than AIDS, more than Ebola. There's not enough vaccines. Let me stop you there. This is not a panic situation. An entire American city, known as green poison, Central Park has been converted to a mass burial ground. Power outages, gas line leaks, fires. The government is expecting another night of widespread. Oh, 停电了哦。First responders are either dead. No resources available. Treated like animals. It's not a job. We're not trained for.本来今天又要去刘妈妈羞耻一下，结果出门前下大雨。Okay. 那也没画面，是要等他吗？等待，随时随地在等待。所以我们是要等他就对了，等待。你们第一次开都会那么久吗？这游戏这么吃电脑效能，应该没有宕机吧？真的哎，是不是显卡的问题啊？怎么那么那个？什么情况？这是正常的吗？这是正常的吗？我听到我的电脑一直在读取欸。终于。When we were activated, we knew the situation was bad, worse than anyone knew. We are an elite, highly skilled group of embedded agents.
They only call us when everything else has failed. We have no rules. We have no limits. Our job is to protect what remains. We are your co-workers. We are your neighbors. We might even be... 他没有字幕耶。But when we get the call... We leave everything behind. We are... The Division.我真心觉得我会三 D 晕，怎么办？悲剧，这边应该是新手任务了吧？哎、欸，是不是有点那个啊？你可以不要再晃了吗？我、哦、你快晕死了！男性，哇他妈好潮哦！肤色。发型，发色，特征，哇，这么黑哦！还不巧哥摔一点的刺青，刺青蛮多的。好，就这个。好，是够浓密啊！鼻环，他眼镜可以拿下来吗？会不会眼镜戴下去后就永远戴不了别的东西了？戴个眼镜，我惊哎！我等下把特效调低啊，一定要调的，这太那个。是，看起来像没洗澡是这样。哦，不行，我会3D晕啊，悲剧。Intelligent system analytic computer is activated. 我靠，他妈这画面真太屌了。Systems are confirmed online. To cover at the marker to begin weapon verification.影像，垂直同步，中可以吧 ？D 可以吧？这样应该不会lag吧？都开中，应该不会lag吧？双萤幕怎样？定位界面，这样试试看。这样应该不会lag，我都开中了。来，干嘛超lag？超级哎、欸，他要怎么跑步？在这边按空，我现在是新手任务哦。这边按空，这边按空白键可以掩体。要瞄哪？他要瞄什么？这个。哦，等一下，解析度不是那个灵敏度。是十八，
好，按三来装备你的随身武器。Weapon test initialized. Open fire at the highlighted targets. Sidearm test successful. 他找我干嘛？安全藏身处。This is Louis Chang, Northeast Section Commander of the Division. You have been activated because Brooklyn has become dangerously unstable. I have updated us with your progress. Proceed to the nearest safe house for your full equipment loadout. 这应该是要我走进去吧？Fighting! Fighting! 空白键不能跳 ，OK 滚。哦。干洗脑膏。操你妈的！操你妈的 ！I've confirmed that your fellow agent Fei Lau has arrived here. Check in with her when you get inside. 嘿。OK， 到了。按控 Ctrl 可以翻越掩体。You are now entering a safe area. Hey, check these babies out. 哎，什么声音？干，穿透。玩 F 没有反应欸，为什么玩 F 没有反应？按 F 开启，玩 F 没有反应啊？等下是没开到字幕是？设定字幕在哪？我语言。哦。按住 F 吗？哇！这些人是，哇，这些人是玩家吗？与国事战略特工讲话，是你吗？你是国事战略特工吗？不是，不是他，他是玩家。好，跟谁讲话？找到。We're losing this whole neighborhood.Rioters are moving through, in force, and headed this way. Put your people there. 我要坐远一点，比较不会。Someone else got the call. Major Fei Lau, Division, activated the same time as you, part of the second wave of us going in. I don't know what happened to the first wave, but unfortunately, there's still lots left for us to do. We don't have much intel, and we don't have the luxury of failure. Not with men. 不是国事吗？ People like me, and you.Or what's left. 最后一道防线。With any luck, we'll have more to go on once we rendezvous with the commander. More about the situation, about who's turning the streets into a war zone. Anything that's going to help us do what we're. 你们看到字幕吗？有没有被我的视讯挡到之类的 ？Lieutenant. Officer Hazen and his team are handling situation reports. If you're looking for a hot spot, that's who you want to talk to. Complete your activation at the terminal to enable Directive 51 operational status and equipment. 那现在 ，Identity confirmed. SHD equipment activated. 技能点数未分配要怎么点分配？技能点数未分配。好，科技防卫要升什么啊？要升什么、啊？一开始你们会建议升什么东西啊？还是有这有差吗？防卫、基础、有什么差吗？医疗，哇，这前面有一个人，脉冲啊 ！Hello to Taiwan from Canada. Hello, pilot, pilot. 哦。防卫，生小孩第一个，你说先生这个就好，是吧？随时都能换掉吗 ？OK， 那我就直接按喽，反正都可以换嘛。OK， 好，然后呢？现在我要去。协助联合作战。靠，这他妈太屌了！这画面，这画面真的有点屌、欸。
我要先去找那个惊叹号。哎、欸，安安。Thank God you're here, Agent. I've never seen Brooklyn like this. We're barely hanging on. I'll be your point of contact for any emergency ops. We've had plenty of action, and it's not letting up. 你头发谁知道你什么头发 ？I'm not gonna have any hair left when this thing is done. 可能。就这样。我们先去解那个任务，是不是？回复布鲁克林，取回食物补给品。Isaac can intercept transmissions from locations on the map, so you can get a little more intel on what you're getting into. 哇，这个地图还真有点看不懂。冲啊 ！Agent, Riders took the weekly food supply from the Brooklyn Heights distribution center. They try and sell it back to all the starving people. Plain and simple profiteering on the backs of people who are suffering. 抽废物。Get that food back. 安安。这是自己人吗？那是自己人吗？怎么感觉像是敌人啊？我是要来这边没错吧？我怎么进去？哦，要爬上去，问题是怎么爬？按 Ctrl 吗？怎么爬、啊？还有教怎么爬吗？哎、欸，怎么爬？爬是空白键吗？绿色等于之前干怎么爬、啊、？Fuck！ 扛错有箱子的地方 ，OK。哦，这里不行，上不去，再找这里吧。问踩垃圾进去吗？没有箱子。箱子，你在哪儿？这里感觉可以哦。干，没有地方可以上去啊。哎，这个或许可以哦。然后。这里吗？不是这里，太远了。Jesus！ 啊！干哪来箱子啊？别再绕了，要吐了。其实我头也蛮晕的。但是哪里有箱子啊？谁可以告诉我哪里有箱子？对，我也会晕啊，我也会晕。干，到底哪里有箱子 ？Who can help me？ 旁边货车。干！You did just now. Amazing. 干！你在跟我开玩笑 ？You scare me. Shut up.跳是，哎呀，这个吗？
没有铁丝的地方都可以爬。偶动的意思，没有铁丝的地方，那这边应该可以。哇，早说吧，没有铁丝的地方我就懂哦。安安，怎么搜寻？然后跟着联合作战部队追踪信号。我怎么上去？扛错。我要远看，我自己会晕。冲啊 ！Approaching marked location. Yeah. 看，干我两发子弹，看我会死北七，干死了北七，把冲到人家面前死掉，超智障了。重申一下，新手任务还不让我重申一下啊？好，会玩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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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刚刚空白键就按到那个什么，按到那个 Ctrl 就跳到人家面前了，超智障。一。那个脉冲，那个一是干嘛的啊？他们在那里。怎么那么难射啊？丢个脉冲波会怎样？好啦！ Area secured. Hostiles neutralized. 知道怎么拿 F 吗 ？Warning. Hostile forces approaching. 这有人哦。反的啦，另外一边才对。找出剩余的补给品。Confirmed. Pickup mark. GTF notified.Great work, Agent. We'll get that food back to the people who need it. 防弹衣。哦，有装备哦。他妈，这游戏也太晃了吧！干。接下来去哪？这个点吗？这个点吗？标准装备。
哦，他好教，他好教我们怎么走，对不对？手枪套，枪套。好。我这个任务解完了吗？已哭。快吐了，是不是？肝一群人都快不行了。那些是敌人吗 ？Nice to see there's still some decent people left.好像有点懂这个游戏要怎么玩。哎，哦 ，M， 出界是怎样？什么出界？哦，这些哦，所以我教学已经打完了，是吧？我现在是不是？选择。Agent, those rioters have. Agent. Agent, those rioters have stolen a crate of morphine. Probably gonna try and sell it or use it. We've got people in real. 我是要做什么工作？开始逛啊，还要当赛品啊。You can recover that crate.Got a hell of a selection. 73. I'll be here when you change your mind. We 把这个解完了，这解完应该差不多。然后只好跟小白说抱歉，我会三 D 晕。哦，直接call他好了。喂喂，我要告诉你一个残忍的事实。什么？我会三 D 晕呢？真假的？对，而且我的观众已经死一片了，你知道吗？太晕了啦，这个太晕了。有这么严重？真的，这真的很晕。完了，那你完蛋了。对啊，这个我无法，而且我观众会死一半。你现在是观台吗？我没有，我没有观台，我现在正在玩。观众看得很晕，是不是？对啊。哦。我自己也蛮晕的，你知道吗？我现在一直要想办法调试我的那个注意力，不要太多在那个画面里，不然我晕死。啊。那怎么办啊？天哪。不知道哎、欸，只能偶尔玩玩吧。太晕了。啊，好可惜哦。干，真的太晕了。不过这确实画面蛮屌的，哇！我觉得很有那种枪战的 feel， 你知道吗？枪战，然后又可以捡装备、打宝，哇！哦，对啊。重点是你到曼哈顿了没啊？曼哈顿，哇！我还，靠！然后我在操人。你刚打给我的时候，我正在打王，你知道吗？现在还在打王，那只王还没死。哦，是哦，打不久，打到没子弹了，你知道吗？我只能用小枪跟他敲了。Area secured. Hostiles neutralized.
他是不是前面会有先三个事件任务，然后跟教学的？教学我已经过了。Battle 5 here. We're approaching your position now. 天哪，好惨哦！啊，三 D 晕没办法。Morning, hostile forces approaching. 我看。哎，看，不要爬上来，北极。危险！耶，捡装备喽！有人在偷袭我的，为什么一直被受伤？我看到阿森有在，他是在玩的。哇，我看到他。哦。但是我没有组他了。哇，我想说跟他等级应该差距是蛮大。对啊。哦，队友来了。哎，你知道吗？给那个走在路上那些平民，如果他们有需求什么东西，你给他的话，有时候会拿到东西耶。啊，对吧？所以要多做善事，多扶老太太过马路。我一直都是做善事的那种啊。真的吗？对啊。有吗？对啊。我好像有点越来越会，有开始慢慢上手的感觉。啊，你如果改视窗化模式会比较好吗？我猜就视窗化啊，我已经视窗化了，对。哇。Agent, we've got word of a hostage situation at a bank. Looks like you'll have to go through the subway tunnel to access the building. We need you to move in and minimize the damage. 我已经很努力在克服，你知道吗？打到装备还不能用，啊，对，装备。难过。他装备有等级限制，你知道吗？对啊。他们好像有些都二十几等了。嗯，嗯，哎，叫我拿枪瞄他们，他们有感觉，好猛！我有点迷路了，怎么办？然后你打开地图，打开地图。哦，我找到了。然后你可以点你要执行的任务，然后他就会导引你怎么走。哦，有了 ，One Way。哎，你好。哎，背包有大小哎，塞满了就没得塞，你知道吗？还不放歌。六格包，你那边要打架欸？为什么要揍人？安诺啦，哦，怎样？你不爽这哦？啊，原来在那个门里啊！而且路边好像有的时候会有东西可以捡哦。哦，对，我刚好捡到一个。所以你知道啊，这代表你知道这是什么吗？真的代表随时随地都要看清楚路边有没有东西可以捡。不行，我好晕哦。你已经不行了吗？还有什么有一关任务是要进入什么隧道？那是怎样？就是要从那个下水道哦，往里面走是不是？救人这样。我看到，我看到。不行，我这个任务解完，我要休息一下，我要继续。等一下我看一下你直播画面，我看一下你是开。还说是我自己操作的问题啊！
我觉得啊，你虽然不是啊，我从直播上面看你这样子有点像是全萤幕哎、欸，全萤幕，嗯，我是快全萤幕没错啊，快全萤幕、啊。你要让你的视窗小点 是？对，视窗小点，不要那么大，就是让你的电脑桌面周围四周一圈是可以露出来的。看一下啊。哦，那把调小一点这样子。对对对对对对。那我也让观众看小一点好了，这样可能就像我平常在玩炉石，可能会顺便看直播的妹子一样道理。懂。要把炉石调小一点，这样才可以看到妹子的视讯。好，调小，这样希望大家比较不会晕。看不行，我还是好晕哦。哦，终于可以上去。啊！Morning, hostile presence detected. 有气度。要怎么补血啊？B 就吃补包，无限的吗？没有，有数量啊。你看你的那个补包是有数量的、啊，通常应该是两个吧。然后他们那个发光就是表示有装着。对，地上有一条直通天际的光线的时候，就是有，只是看那个光是什么颜色。一柱擎天。对。灰色就是就是垃圾，你知道吗？我已经把垃圾装到自己身上了。我他妈一枪毙了你，别那边嘴炮，戴绿帽。这样就搞定了吗？向安全长征树的海参军官回报进度。靠，你他妈晕死我！哎 ，Agent， excellent work。We're grateful for all the lives you saved. Why don't you come on back here? We got a little something for you. 你到曼哈顿之后，会看到那个一开始接触的那个 NPC 叫什么刘飞的啊，他被炸瘸，你知道吗？炸瘸，炸瘸了，炸到瘸，快笑死了。那我回去要从下水道回去啊？对，怎么麻烦呢？我他本来就已经他妈长得够丑了。炸瘸了之后更惨。然后我调到四川话，等一下，应该说辉哥动作很快，所以看的人会受不了。其实我刚刚看你的画面，其实我觉得还好。看阿森的晃到爆，感觉可能会晕到爆。他很晃吗？他不是很晃，他是转的比较快啊。我觉得我要习惯我的右手不要去动滑鼠，比较不会晕。可是你右手不动滑鼠，你怎么瞄敌人啊？对啊，要瞄的时候再说啊。那平常跑步的时候不要碰。OK， 这样比较不会晕。这个洛根队友一起打副本。应该蛮有趣的，对啊，这游戏就是要跟队友一起去冒险哦。对啊，然后卖队友，你知道吗？卖队友，Man什么时候玩啊 ？Man 会不会上地狱 ？Man 不会吧？他怎么会上地狱？是哦 ，Man 玩我就玩，好不好？你说服他。看，就我了。哇，这里不行啊！好哦。你再玩下去，我啊。你先休息一下好了，再玩下去我一定会晕的，我肯定。啊，有时候大雪纷飞，什么都看不见啊。区域攻坚，我是要把任务解完再说、啊。我剩一个任务了，解完好像就离开这里了。是不是解三个任务之后就离开这里？
getting word they're planning on trading hostages for drugs. 是吗？干他妈的 NPC 那个智障，对，三个任务，对，应该是三个，然后就会叫你去什么那个什么曼哈顿，受不了，不玩啦，不然没台看，是不是？啊，很多人不行，你知道吗？这假的，连观众都不行。啊，不要很多观众不行的，他们说别再玩这个了，不然没有台看了，太痛苦了。那你还是打个星海好了。我在想我要不要打炉石啊？有些人说无感好强哦，我不会晕的人好强哦。像我看阿森的，我就不会晕，你知道吗？我晕到爆了！干，我断线了。切个画面就掰了。我把最后个任务解完，离开这里。离开这里之后是就到你说的那个地方啊？对，就有点是离开新手村的意思。Hostiles incoming。不要跳下来，北七哦。这游戏有 TK 吗？不会，就我现在看，应该是还打不到对。干嘛？你很想杀我？不会啊，我很想杀旁边的绿色衣服，绿色 ID 的。按 R 是不是就可以重装那个子弹？对，跟蝎子一样啊。R 就围肉弹药。这电脑器蛮蠢的，应该是一开始的关系吧？哦，新手村的怪兽有能多难呢、啊？也是，难怪希尔能一过。希尔都能过是吧？希尔都能过了。啊，都是我讲，都是你讲。Division, try the parking garage in the back. Got that agent? That's your end. Go get him. 够够够！标准策划精良。靠药，这些敌人哦！看！哎呀，打个传说的装来用用啊，会，哪有那么好打啊？不然先来个史诗啊！好，我们先打个史诗的套装来用用。敢当我傻逼哦！干，弹药用尽了，你跟我开玩笑啊？干，有人拿棒子敲我，靠枪啊！没子弹怎么办？没子弹换小枪，三，按三。只有这招啊！只有这招了。干小枪可以干嘛、啊？小枪也可以射啊，小枪也可以很猛，我跟你讲。射死人嘞、欸，好猛！小枪也很猛哦。你要相信你手中的那把小枪，整装。干手不写什么 B 啊 ？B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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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B， 然后呢 ？B 还 B？B C 旁边有哎、欸，干补满了补满了，哦有感觉有感觉，干可在这没子弹啊，操！补血完你还是要扣小枪啊，小枪才是你最小枪是子弹无限是不是？对，子弹无限。哎。有没有办法捡路上的人的子弹啊？你打死人之后，通常都会有掉灰色的那条一柱擎天的线，那个通常都会有子弹。哦。有没有尾道差很多吗？还是没差，经验值都一样？这我就不晓得。没有那么研究到那么细，就对。对，哇，
还没有办法知道说有没有差很多，因为我现在也感觉不出来经验到底跳得快还是慢。我操嘞，差点被他拿棒球棒干死。小看那些拿球棒的，我跟你讲，他那都超猛的，靠下去不是开玩笑的。那这苗头苗身体有差吗？苗头比较痛，我、哦、苗头比较痛。然后那个一柱擎天的光会消失吗？应该是不会啊，我目前看是应该是不会、啊。我觉得我玩 Overwatch 有差、欸，比较没那么晕。敌军接近中，哎、欸，我有没有援军啊？进地那个什么停车场后没援军是不是？哦，干老师，好，哥哥，救我，哥哥，哥哥救我，救我，他无了、啊。哥哥，操你的！敢当我他妈拿手枪是开拿假的哦！妈的，我子弹哦！你不要跟我开玩笑。当时我他妈只能拿小枪，现在不一样了。被打挂了，被烟雾弹闪到了。哦，干！装备，一堆一柱擎天的，军长，抬起头。好，目标达成。安安，我还不一枪毙死你啊！要怎么开这个、啊？哔哔宝宝，哔宝宝。
搜索上方楼层，还不赶快叫 Man 买个 Man 射击游戏强不强啊？好像还可以，真假的？他，你跟你讲，你一问他射击游戏强不强，他说他没 CS， 我没 CS 哎，你敢追？不是，他什么都觉得他自己很强，不是吗？啊。哦，掉装了。打到什么好东西吗？没有，烂货，但我快死了。我也是快死了，知道吗 ？Warning, additional incoming hostiles detected. 真的耶，看阿森玩觉得很简单，要自己玩之后，妈真有个老仔。我知道你上次打王的，就在解前面的任务啊。因为我这新手模式五高一级，我后面有时候来的人一坨一坨的，真是不好笑。啊，很猛对不对？错，没补包你知道吗？我操！老是有神经病冲过来，干还不快走，站那边。挑装备嘞，我觉得我应该从这个地方进攻。无法重生的地区，没人了吧？行。探出头来啊！干他探出头来了，干他干嘛？一慢，我打到绿装嘞，真假的？我好像也有哎，发财啦！绿装可以卖的，都可以卖吧？哇，还捡到补包，所以他那外不是有一个什么商人的那个装备商人，那可以卖东西，就对。可以可以可以。欸，那个好像会不见哦，不会不会不会，没事。会吗？不会吧？我看我现在打完都没不见，都没捡也不见，对。哇，干好硬哦，开膛手超硬的，他是王吗？有名字应该就是王。他死了，这王太烂了。哦，大肉棒朝我冲来了。大肉棒。
东西是直接可以拿去卖就对了。他们好像是说好像可以拆，是不是？我不晓得是不是可以拆。啊，东西剩包包满了要怎么办？包包满了应该就只能卖吧。可以丢掉啊？可以，我看一下这是什么。那怎么比较切换垃圾状态？拆解，可以拆解。哦，可以拆了。你点到那个装备上面，然后它有一个选项叫拆解。啊，拆了之后怎样？就拆掉啊。我看一下拆解，它会得到什么布料什么的，应该可以合成吧？可以做石施工吗？靠！你他妈的当地人在玩的吗？我以前做那把死尸工，妈血尿超多的，弄很久。干那个我都觉得好简单，我也想要做做看，但是我不是猎人。那他有一个其中有一关是要那个什么风筝一只。对啊，对啊。那个他那个怪是太远也不行，太近也不行。哦，我一直觉得那个没什么难度哎，虽然说我没有实际玩过。哎呀，我这个操作啊，不就跳过去给他一个震荡射击，保持一个距离就好了。我也不知道以前为什么工会有些人去风筝那个 PW 一网的那些狼人会风筝到死掉，干，真是浪费大家时间。哦，那个一网是真的还蛮简单的啦。对啊，啊，就是有人会灭死啊，一个人失误就灭团啦，臭白痴，烂游戏。哇塞，他是架机枪在敲我是不是啊？这太过分了！我有绿装，我看到绿装了，我好想要那个绿装。哦，我得到新手手套绿装，太神了！好冷吗？松开绳索，咻！行。Excellent work, Agent. Brooklyn is stable again. Manhattan.那手套穿上去之后会不会绑定？哦，这么多人啊！以防曼顿，哎，这任务打不完嘞，这样子要怎么睡？小姐，不要睡了。看一下哦，下一关在哪里？而且玩久以后其实就不会三 D 晕了，怎么会这样子？就没那么晕了，对不对？是吧？玩久以后习惯是进，就像魔兽世界刚开始玩的时候也是很晕。移防曼哈顿在哪？我要往前走，可以吗？冲刺时按 Ctrl 就可以跑酷，不行啊，不能跑酷啊！你在骗我。好，我来看一下聊天室在说什么。你第一天就八等了，杀快二七要封顶，三十等是翻五，三十等你都封顶了，三十等封顶着，那很快啊。其实我杀七九七你也可以玩嘞，只是就是把画质调低而已。Here comes. 我要到你们那边了，你有没有很期待看看我到底长什么样子？哦，你看到了，靠你！我没看到啊，我不是有看直播，你应该看到了。看直播，但是没有看你的长相啊。飞机爆是怎样？看，等一下待会刘飞就变怪物哦。那鬼龙是？辉哥需要帮忙吗？应该不用吧。
觉得观众如果说可以告诉我们一些就是基础知识的话是 OK 啦，但是不要想是就是直接帮我们快速破关，这样就失去游戏的乐趣。对啊，可以教我们怎么玩。对 对, 對，你可以跟说啊，比如说什么东西很重要，一定要先研发哦，这样子 OK OK。哇，看我捡到好多宝、哦，发财发财！有人想打炉石哎、欸，我想打。哎、啊欸，你最近还有上传说吗？我没什么在打、啊。哇哦！对啊。我不知不觉我的圣骑士已经快400胜了，再拿个100胜，我就有那个解锁那个闪亮亮的英雄。Comes. Come on back. I need you. Sir, I want to. Hey, just hold on. 刘飞撑得住吗？刘飞毁了，好啊！就是好大。可怜的刘飞，哦，他是叫我起来哦，靠！我以为睡着的是刘飞呢，没有啦，刘飞受重伤了，他都心系着你，知道吗？他还想要先抱你走，看重人上来一招，好猛！是应该好好用你的爱报答他一下。我很小。你是已经用你的爱报答他哦？所以这样子打完是新手结束吗？就去那个曼哈顿，应该就是算是，我觉得算是半解完新手了。他后面等于说他因为就是有一个珠宝嘛，你那个有个珠宝，你还是要先把珠宝里面的一些基础建设的那个 key 面先救出来，所以我觉得那应该是延伸的那个新手任务。他跳了吗？我还没看到他断一只脚了。他真的很可怜，知道吗？残废成这个样子，他都一心系着你，心系你的安危。来到了哈德森码头， yeah. 还不来 PK 一下小白 ？PK 个毛哦，都可以 PK 吗？我不知道。看一下先组个队。哎呀，看到你，邀请之队。OK。看一下，看能不能加个阿森。之类的，建立行动基地。没错，我们要到中间那个地方。我可以做旋转木马吗？我不知道。干，他不让我做，鸡巴！看一下阿森在不在？阿森，哇！哎、欸，扣他好不好？我扣他好不好？可以啊。他在开台吗？他没有开台啦，他没有开台。看看阿森能不能给我们什么指教？好奇哦。好像没什么好装备可以买，加深丢一些枪过来啊！真的哎、欸、真的应该先来几把枪吧。先给我们来个那个血提孙全套好吗？不然一开始是跟个弱鸡一样，至少让我拿小枪射人家一下脚，他就死了，这样差不多吧。射下啊，然后腿就直接被轰掉了。
看一下阿森有没有接，刚才没接到啊。快到了，快到了，有嘎达，有嘎达。哎，我邀你进队伍，你有进吗？还是没看到？没看到。邀请是队伍 ，OK。邀请是队伍。哎呦哎，怎么按 ？Table。有了，我加了，有吗？干，我被拉走，鸡巴！啊，什么被拉走吗？对，我被拉走了，应该吧？我不知道，他这边零趴。我发现游戏里面也有内建的语音诶、欸。那我们把这挂掉，试试看。可是我刚刚听到，就听到两。哎、欸，可以，你现在听得到我声音吗？皮卡丘，你听得到我声音吗？我听得到。哎、欸，去亚九六五，感谢四人干爹，你现在听得到对不对？现在听得到。可游戏声音里面的声音小很多，要调过。小很多。哎、欸、靠，我加你的 GAN 读取读超久了。假的啊！等下我看一下哦、喔，我看一下，我看一下聊天室怎么样？应该一圈一堆人都挂了吧？看起来有点无聊。实体版是只绑 Uplay。想看会同时打星海和炉石，靠，怎么可能？读完了，十二点了。好、哦，我到了。哦，有工具可以捡。和其他特工一起，这样我对手会变强吗？你几等啊？不会吧？我现在四等，四等，应该是四等吧？看一下。Air ventilation and purification systems online. Contamination levels lowered. 四等而已，那我和你差不多哎、欸。哇，刚过完新手装，应该差不多了。Agent, we need our base up and running. We need to show the people of New York they're getting their city back. Our base of operations has potential, but right now it's a piece of shit, and we've got no one to staff it.To get this place where it needs to be, we need people who know what they're doing. Like doctors, there's a virologist running a field hospital. 我真的比较不会上地晕欸，认真。But the whole area's gone to shit. 我这样看一看以后，发现我越来越不晕了。Without her, 我觉得可能跟操作有关吧。Benitez is out in the field and he's gone offline. 而且我这样偶尔看一下聊天室，看一下聊天室就比较不会晕了。We've also got to restore basic services. We need power and intel to the grid community. They had a guy working on that. 这里面是不是可以调那个语音声音啊？我天，声音超小。Without him, it's like that. 你也听不太到，对不对？对。我看一下，应该在设定那边可以调。音效。对话音量最高了。And the more stable this base is, the better shape the city will be in.这声音最高，还是我们就不要用里面的麦克风，我们就用 Sky 哦，我把它关掉。启用麦克风。对，我把它关掉。我有把里面的麦克风关掉。我也关掉。OK， 那就应该就没问题了。调查的结果。But if you can get Rhodes back here, he's Knows more than you think he does. I suspect he'll be very useful. This 真的是 RPG 而不是，这根本就 NLRPG 啊！哎，你刚刚说在拆东西一定要在商店吗？不用不用，随时随地就可以。假的，随时随地会拆？妈的嘞，那为什么我不能拆？还是说要战斗啊？不可能。The medical wing is a wreck right now. Once we get that virologist over here, we can build up a staff
investigate the origin of the virus, and start getting more supplies. For civilians, but for us as well. 这个这 ...NORPG 真的是 NORPG 耶。好 ,HR 九六八睡了。哎、欸、小白我想打炉石啊。Hey. 打啊打啊打。打炉石好了。好, 好, 好你去吧。好我先练强一点再可以。就直接按 ESC 就好了。这直接关掉就好了。对。好 okay. I trained for a scenario like this my entire life. Bye bye. But it's worse than anything we could have imagined. You know how they won't let you get too close to anyone, so it won't mess you up when you're finally activated? Well, I did that, and it didn't fucking work. I'm attached. These are my people. This is my city. We're taking it back. Oh. Look, you need to... Yeah, okay. Okay. They're counting on us. Let's not let them down.有，我有更新啊，更新以后才开始会考。好，先关了，先关，改天再玩。退出游戏。辉哥麦克风怎么了？我麦克风怎么了？啊，我们换个地方开好了。麦克风有点怪吗？真假的？该不会是刚刚用了那个以后就变怪了吧？是声音变小吧，还是怎样？声音变小吗？现在呢，有好一点吗？现在呢？现在呢？好了，那应该是刚刚那个跟人家 Sky 之后声音被调到，声音有点小。那、啊、现在好一点了吗？哦，那应该是刚跟那个小白的时候，然后声音有被调小，猜了。好，我们换个地方开，好不好？